现在呢，就请我们武汉的所有的伙伴，男生跟刚刚的兵们，这样男生我们到前面来一下吧。来，我们欢迎快乐伙伴男生群，有没有人到前面来？来来来来，那个荣贵啊，嘉义啊，粤语啊，阿沙利啊，哎，包括我们徐哲林老师啊，来到台上来一下。哦，来，都有当过兵，没有当过兵的人就不要了，有当过兵请到前面来。啊，我们今天为什么请你们过来？来，还有谁？林老师，林老师不见了。啊，那个还有谁？好，我告诉你啊，来，我们请这三位来讲一讲以前在当兵是在什么部队。好，来讲一下部队就可以了。好，来讲一下子，哎，那不行了。好，来，我们请先由我们嘉义我们的队长来帮我们看一下以前当兵是在当什么部队。我16岁就去从军，是在大海军啊。我爸爸是空军的，从小是在眷村长大的。哦，从小在眷村长的是当海军的，会不会游泳？很遗憾，不会游泳。不会游泳还当海军，试试给他飞。好，当海军不会游泳。好，我们看文贵，他现在是现役军人了。来，各位长官好。但是我已退伍了，我之前是空军战备队，在阳明山，在基隆，在外埔。我不知道有没有认识的肥肥是我前的长官，在这边给各位肥肥敬礼，敬各位长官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谢谢，谢谢长官。现役军人出现，来，我们高亮。我是在台湾来这里，从大陆也是从大陆来到台湾，已经有第，连我这一代跟第四代。然后我从当兵的时候，20岁就寄到金门，寄到金门的时候，我在那个通信兵，我是感觉到真的很佩服这些叔叔、伯伯，你们这些长官。我的感觉在那边，你们唱，我最喜欢唱的是哪一首？我有两支枪，长短不一样，朝你打工位，端你打姑娘。嚯耶！哇，长短两支枪，长短不一样，朝姑娘，朝你打姑娘。哇，谢谢我们的老高娘，来，谢谢我们再来了，还不要走，还要再谈一下，还有呢。所以呢，在义务兵里面呢，你历练到很多的东西，甚至呢，军中你知道有很多呢，胎头没有也要去弄，所以这是义务兵啊，过把爱送给人。所以最后呢，我们还是非常的佩服所有的在场的兵们，因为有你的前人种树，我们后人才会生养，所以大家还是。